请问你有看到他的新郎吗？你怎么会来？你把乐高新郎带走了，我有责任把他找回来啊。所以你突然跑来是要帮他找回新郎？其实我是来找我的新娘的。既然你都把乐高新郎带走了，为什么不把真人版也一起带去？真人版在身边还比较温暖的。Sorry， 我不需要你了，因为我有真人版新郎来了。那你现在愿意让他们两个团圆了吗？太想你了，等不到下一次了。耶、yeah, ，太好了，那我就可以跟叔叔还有妈咪一起露营了。好好，这么晚了，要睡觉喽。可是妈咪今天还没有讲故事给我听。妈咪，你今天可以再讲一次故事，小红帽的故事给我听吗？我已经讲了很多次了，这小红帽。可是我还是想听嘛。不然这样吧。叔叔跟你讲一个特别版的小红帽，好不好？好。你确定吗？当然了，在这样特别的夜晚，一定要给好好留下难忘的回忆啊！准备好了吗？小红帽小姐，可以开始了。好，大洋先生。从前从前有一个可爱的小女孩，她的名字叫做小红帽。她带好吃的东西要去给她的奶奶吃。小红帽很开心的走在森林里，这时候她听见她的背后好像有脚步声。小红帽回头一看，发现后面没有人，小红帽感觉好害怕，小红帽打腿就跑，跑跑跑跑跑，结果不小心绊到一个树枝，准备跌倒的时候，大野狼突然出现，抓住了小红帽。小红帽看到大野狼，吓了一大跳，叫了一声，准备拔腿转身就跑的时候，大野狼转了过来，拦住了小红帽。大野狼叔叔，不要吃掉我的小红帽妈咪。不要吃掉我，拜托，好吗？我并不是想要吃你，我想要送你一个礼物。哈？礼物？我的心。所以现在大野狼要送小红帽他的心。小红帽，其实我喜欢你很久了，只是我怕我丑陋的外表会吓到你，所以我一直不敢跟你告白，只敢在远处默默地守护你。小红帽，你愿意接受我丑陋外表下真诚的心吗？我愿意。可能因为曾经爱太深，才会想太远想太多，学会相爱要首先自爱，忘了真爱也要忘我，只怕爱情的睁眼听太多。等一下，有脑筋多不留情，情也是钥匙而不是枷锁。每一次恋爱都虽然好好睡着了，但是我们还是要把故事演完才行。
上次犯的错，对的人会欣赏你的错。无限次恋爱都要像初恋执着，像大人认真能承担沉默。洒脱不是退缩，不要将寄望变成寄托。去对方剩下自我，可是爱因为无常才可爱，拥有一样的经过，不同的对象有不同结果。每一次恋爱都好像没受伤过，像孩子天真的享受花火，想做什么